农粮署东区分署22号在玉里原城里举办了纵谷稻田转作荞麦展现新契机的活动，来到玉里杂粮产销班第2班所种植的荞麦田区参访。农友小健健，他是知名的青农网红，2年前和在地青农种植荞麦试水温，没想到看见更大的商机，所以希望借由成立产销班，让玉里在地小农也能够转作荞麦，提供消费者更多选择。一眼望去，随着风起舞的荞麦田区看起来非常辽阔。这里是玉里在地青农小健健的荞麦田区，农粮署东区分署来到这里办理纵谷稻田转作荞麦展现新契机的活动。跟我们合作的荞麦股份有限公司，他们认为营养价值是第一名，对，观光效应在考虑，所以我们班就种了90公顷的那个苦荞。那这2年大家都知道嘛，水稻，后来现在母舰，下一个就是稻作4选3，所以希望说稻米的产业能够稍微减少一点，因为稻米产量过高，所以我们现在正在努力推广苦荞。目前我们班是90公顷。乔健健很开心的分享产销班的成果。东区分署表示，推动种植进口替代作物为农粮署重要的政策之一。台湾每年进口数量庞大杂粮产品，如果能够借由耕作制度活化，推动农民转作杂粮作物，除了可以提高粮食自给率外，也可以增加农民收益。农粮署在推4选3的政策，也是希望就是说从明年开始水稻的4选3政策，希望能够一方面让这个水旱可以轮作，一方面也减少我们这个包含像我们稻作生产过剩的一个压力。农友小健健是知名的青农网红，2年前跟在地青农种植荞麦试水温，没想到看见更大的商机，所以希望借由成立产销班，让玉里在地小农也能够转作荞麦，提供消费者更多选择。记者高双双、玉正采访报道。